子里今天装了一个新的咖啡贩卖机，然后今天对我们这里面的租客有个福利，是到晚上8点之前可以在这里免费领取自己想喝的咖啡。看一下喝什么，是雀巢的。好像现在没有在。只有那个了。我刚刚买到的是。哦，没有了。哦，对哦，这里这个是那个了，这个是。这个是一个普通。哇，你最后一个 L size 的，你好 lucky。我看我选什么，这都是热的是吧？也有冷的。都没有，你看。大杯子。你这是冷的。是冷的，冷的是那个蓝色的，是热的是红色的。这 Ice Coffee 这个是 L 的，这个也卖光了。我喝什么？真的不知道喝什么耶。这是什么？这 Oranges。Pineapple。那个菠萝汁。哇，我真的不知道喝啥呢。我就要这个吧 ，Milk Tea 也是奶茶。它是自己做好的。在这没有这样的。平时买就是这个价格，100是那个了 ，L size 是120。已经在制作了，做好了之后它是和杯子一起出来，我还拿个杯子自己来接。也可以那个加。还可以自己选，有糖，那个牛奶，那个浓或者淡，还可以自己选味道。也可以不用加冰，挺好。出了 Dicta， 这怎么拿？打开。好了，做好了。它还会自己关门。这挺好的，夏天有一个这种饮料贩卖机挺方便的。是奶茶，冰奶茶，因为我早上喝过2杯咖啡了，我不能再喝咖啡，选了一个冰奶茶。还挺好喝的。因为过2天是日本的高乐天味苦，就是黄金周，所以没有买食材，把冰箱里的食材打扫一下，剩了几个鸡块，用空气炸锅炸一下。再烤一个三文鱼。午餐做好啦，今天午餐非常的方便也很快，烤了一个三文鱼，炸了几个鸡块，拌了一个豆腐，就是没有青菜啊，然后青菜就拿水果代替吧。